昨晚的闪光地龙锦标赛，第一轮洛秋作为第一名结算的选手，对手还是一套双鸟兽，新队伍的潜力可谓是一场恐怖。欢迎收看洛秋的闪光地龙锦标赛之旅，无敌的破兽阵容4分钟一局，挑战让无数玩家头疼的双鸟兽。对手首发天蝎王上场，应该是首出试探我方配置，顺便蹭上剧毒状态。我方则是基拉奇首发铁头畏缩警告，结果对手直接拉出鬼残联防，那就说明天蝎王可能没有携带首出招式，打双鸟兽隐形岩的压制力非常高，即使遇毒到鬼火，我们也要切换地龙上场，拼着废掉地龙也要扔出隐形岩。钉子一出，直接压制对手后排4只，不敢随意上场。天蝎王再次出现，说明配置肯定有出误。那我们后续可以找机会让地龙出钉配和君主蛇蹭到1级闪避率，但是先不着急，我们切换基拉奇上场，用戏法把讲究围巾交出去。如果对手继续拉鬼残联防，我们换到一个气势披带同样不亏。可惜是火焰鸟上场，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配置应该是羽期剧毒加喷射火焰跟除雾。现在围巾锁住它也是同样很赚的。遇毒对手的喷射火焰，我方选择切换烈咬路杀上场联防，但是对手同步跟转闪电鸟出场，种族值速度没有我们快，没记错的话应该也是剩饭道具。这回和我们稳定出钉，就算被可能存在的觉醒力量冰点杀也一点都不亏。对手这边再次切回天蝎王准备除雾，那我们刚刚说的套路现在就可以用了，拿出上反调特性的君主蛇上场是清除浓雾，顺带1级闪避率提升，可不要小看这1级闪避率，在关键时刻能发挥巨大优势。遇毒对手换人联防，我们点出替身掩护，同样也可以免疫天蝎王扔出的剧毒。对于火焰鸟，我们有1回合行动权，先手打出飞叶风暴，提高自身2级特攻能力值，同时也非常给力的闪避掉喷射火焰。下回合有替身掩护，被命中也没有关系。后手打出4倍克制的觉醒力量岩石，但没想到闪避率再次发挥作用，躲掉喷射火焰，只能说这是受对玩家应得的惩罚。回合结束后，对手派出弃妖道具的鬼残上场，这只精灵的力度很低，我觉得他应该是想通过弃妖的容错来打出2次影子偷袭。破开替身后，闪电鸟出来救场，但我方选择无视弃妖，扔出寄生种子直接抽干，不给他特性有发挥空间。现在我们的草蛇几乎立于不败之地，对手没办法，只能选择投降。